玉米做了隔夜窝，第二天掉的是吧？长时间没口，或者掉了1、2条以后出现了长时间的停口，问这种情况还需不需要进行补窝？这是最近收到最多的一个问题。今天呢，拍视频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我的看法，都是个人经验的总结啊，不一定全对，仅供大家的参考。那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呢，咱们先来梳理一下，就是打了隔夜窝可能会出现的几种情况，然后根据这几种情况呢，再具体的分析说到底补窝好还是不补窝好，这样呢思路更清晰，也更方便理解。下面呢，咱们来逐条分析一下。第一种可能性呢，就是完全没有发窝，这个窝子里啊自始至终就没来鱼。这种情况你细想一下就知道啊，肯定是不适合补窝的。因为过了一整夜，你打的这个窝子呀，它都没有聚过来鱼，不可能说通过你早上的补窝再把这个鱼群聚过来，这种可能性几乎是0的啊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咱们补窝是没有任何意义的，也就是说不适合补窝。这第二种可能性呢，就是发窝了，第二天钓的时候窝里也有鱼，但是呢还没吃到你的钩子上，或者说你钓了1、2条以后啊，这个鱼受惊跑了。这种情况下，咱们仔细琢磨一下，也是不用补窝的。动静大，鲸鱼不说，还会降低这个鱼吃钩的概率。即便说这个鱼受惊跑了，咱们通过补窝也不可能说再把它们聚回来。如果说它们还想回来的话，不补窝它们一样也会回来。所以说这种情况呢，也是不适合补窝的。第三种可能性啊，发过窝了，鱼吃饱以后呢，短暂性的离开了窝点，但是呢窝里还剩着一部分吃的。这种情况咱们也是不需要进行补窝的，因为鱼啊，它知道窝里还有吃的，等它有需要的时候，它一定还要回来，因为它在窝里啊已经吃过很多东西的，已经确定这里是安全的。那这种情况你补窝就没有任何意义，即便回来鱼啊，也不是你补窝补过来的，而是鱼知道这里还有吃的，它自己找回来的。你补窝啊，还会一定程度上降低它吃钩的概率，所以这种情况呢，也不适合补窝。接下来再来说最后一种可能性啊，就是发过窝了，但是窝量不够。在你来钓之前啊，鱼已经把所有的窝料全部吃完，并且跑完了。这种情况呢，可能是存在一定争议性的。但是我个人的观点认为啊，同样是不需要进行补窝的，因为鲤鱼这种鱼啊，它给我的感觉是非常聪明的啊。它前一天晚上在这大餐一顿之后啊，它知道这有吃的，第二天早上它大概率还会来这个窝点附近转悠，看还有没有吃的。所以呢，就不用补窝，来了呢，它就能吃到钩上这2颗玉米。当然啊，这一点只是我多年野钓吧给我自己的一种感觉啊，并没有相关的水下视频去佐证，大家见仁见智，也可以提出自己的看法。那以上这4种情况就给大家分析完了啊。按照我的理解呢，是都不需要进行补窝的。如果大家心里不得劲儿，非要补的话，我建议大家也是上钩捏这种大的散饵，边钓边游，这样呢可能心理上能有一点小小的安慰。这个玉米粒啊是一粒都不能往下扔啊，它自己不游鱼，鱼吃了，鱼来了吃了呢还贼管饱，它吃几粒它可能就感觉就饱了。好，那关于以上这个问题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都是我个人的观点啊，不一定对，也欢迎大家提出自己的看法，是吧？咱们互相交流，共同进步啊！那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咱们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！下期继续钓大鲤鱼啊！